买了这款口红，我的刚到货。你以为我跟你一样什么都要自己买吗？我。小哥，93号快递呢？早被人拿走了。又被拿走了，可我还是没收到呀。你可别赖上我啊，东西已经签收了，就不关我事儿了。不能总这样吧，我都连着丢了三个快递了。这监控坏了，你是自认倒霉吧。哼。哎呦，县里的小姑娘看着打扮的这么漂亮，那么邋遢。嗯，这不是我的快递吗？哎，你也买了这款口红，我的刚到货。你是不是拿了我的快递？偷拿你快递？拜托，你以为我跟你一样穷酸吗？就你那些地摊货，我连看都不会看一眼的好吗？九九，你搞错了吧？曼曼又不差钱，怎么会偷拿你的快递？那为什么我的快递盒会在你呢？我都还想问问你呢，三天两头往我抽屉里扔这洗垃圾是什么意思？我知道我来的比你晚，进程又比你快，你心里一直不舒服，但你也不能用这种下三滥的手段。怪不得九九对曼曼态度不好。上班前吵什么呢？李总，九九总是把自己的垃圾扔我那，搞得我都没办法专心工作了。明明是你拿了我的快递，怎么得了？一天天业绩上不去，要我都倒不是。既然这么喜欢扔垃圾，以后办公室所有垃圾都你来打扫，记得收拾干净点。不承认偷拿我快递是吧？我有的是办法。如果这把你输了，就离九九远一点；如果这把你赢了，那你俩就好。四五六七八，炸弹，了不起，王炸，一个三。那我先睡了，你们玩吧，晚安。晚安。天天连麦打游戏，你跟清风到底打算什么时候在一起？这我怎么知道？不过应该快了。九九，生日快乐，快点许愿吧。我就知道他不会忘了我的。哇塞，谁呀？不会是清风吧？哎，清风，你怎么每次都甩这个妹妹？你该不会是对人家？哎，别闹。我对他来说，我准备好了，应该是特别的存在吧。不要跟他说话。怎么喝这么多？我好害怕你会离开我，你别丢下我好不好？放心，我会永远陪着你的。他也是喜欢我的吧？要不起。看见了吗？其实你在他心里并没有那么重要，只是你的喜欢给他多了一层金而已。他应该会记得我的生日吧？这个都等了一晚上了，生日都要过完了，什么时候切蛋糕呀？他可能在忙吧，我们开始吧。快回家。广场的白鸽不会爱上乌鸦，就像是我陪不上。哎，你天天带人家打游戏，不会真对他有意思吧？别瞎说，我就是把他当妹妹，我有喜欢的人。哎呀，能不能别再跟上我了？广场的白鸽不会爱上乌鸦。我好害怕你会离开我，你别丢下我好不好？舅舅，你没事吧？他丢下牌的那一刻，我突然明白，原来一直折磨我的不是任何人的绝情，而是我心存幻想的期待。快回家。我跟他从小一起长大，要有什么早就有了，那还轮到你啊？你就不能和我一样把他当妹妹吗？就是啊，姐姐，你别见外，我不是来破坏你们的，是来加入你们的。要不要做个茶放松一下？要当会员是吧？清风哥哥，我好想你啊。这就是你女朋友吧？眼光不错，比上次那个好多了。这位是啊，这是我邻居家妹妹查查。清风哥哥，我刚回国没地方住，能不能先在你这住几天呀？好啊。查查，我们这儿就一张床，可能不太方便。那我走了。嗨，别听他的，咱们小时候还睡过一张床呢，那又怎么了？走，咱吃饭去。好。秦风哥哥，能用你手上的皮筋帮我摘下头发吗？这样吃饭不方便。只是一根皮筋而已，姐姐应该不会这么小气吧？怎么会？哎呀，你这个小混蛋！哎呀，你怎么穿着我的衣服？姐姐，你可别误会。有什么好大惊小怪，他又没带换洗衣服，穿下你的怎么了？那也该提前跟我说一声吧。哎呀，一件衣服吗？至于吗？你怎么越来越小气了？不是我小气，是你们越界了。我跟他从小一起长大，要有什么早就有了，那还轮到你呀？你就不能和我一样把他当妹妹吗？就是啊，姐姐，你别见外，我不是来破坏你们的，我是来加入你们的。好，这可是你说的。查查，饭做好了吗？好了好了，马上好。查查，衣服洗了吗？查查，帮我拿快递。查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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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这也太过分了吧！不是你跟我说别见外，让我把她当妹妹的吗？
我在家对妹妹就这样。你，我是不是对你越好你越嚣张？这话难道不应该我问你吗？这么晚了谁啊？同事。男的女的？烦不烦呀？跟你谈恋爱就不能有异性朋友了是吧？秦芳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、啊？嗯，秦风你回来了，今天是我们一周刚换了衣服，怎么又这么多头皮屑？秦风你等我一下。我的意思是把钥匙给我，我自己去，都跟你说了见我朋友要好好打扮，你看看你满头头屑。秦风，家里的海飞丝专员去屑洗发水用完了，你回来的时候能不能顺便帮我带一瓶？这点小事还用我去做？家里常用的东西你都准备不好吗？秦风真是太过分了，我不知道你平时用哪个，索性都买了。我一般用这个中毒的，我之前头皮屑很多，试了很多洗发水都没效果，后来发现了这个宝贝，据数据显示它可是经过千次配比千人测试的去屑新配方，里面含有大于 98% 的高纯度超环，能修护头皮健康，洗完后头皮特别干净，你也可以试试。你买的另外两只就是分别针对轻度和中度头屑使用的。好，不过我可提醒你，男生就是这样，你对他越好他就越嚣张，与其小心翼翼讨好他，不如好好爱自己。嗯，我知道该怎么做了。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，可如梦初醒般的两手空空，心也空。我吹过你吹过，你要出门这不是也能好好打扮吗？你去哪儿啊？见个朋友。男的女的？怎么谈恋爱还不能有异性朋友呢？能不能把声音调小点，别吵到我睡觉啊。好。宝贝，周年纪念日快乐。我累了。我是不是对你越好你越嚣张？这话难道不应该我问你吗？他不过是仗着你的喜欢才敢为所欲为，所以感受不到爱意的时候记得要全身而退。哎，你们相信男女之间有纯友谊吗？当然有了，我跟范强也经常一起吃饭看电影，还睡过一间房呢，不也好好的什么也没发生吗？反正都是朋友，你应该不会介意吧？我不介意。帅哥今晚有空吗？加个微信。你什么意思啊？当我面约我兄弟？都是朋友，你应该也不会介意吧？我爱你。娇娇小心。谢谢。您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是你未来的丈夫啊，从50年后穿越过来的。你看这个，这是我们第一次相遇的海边。没想到你还挺细心的嘛。嗯，人呢？都几点了，人去哪儿了？刚出了点意外，我马上的。等很久了吧？你化妆了？出来玩不化妆吗？这样好看一些。好看的人素颜也好看。进来。虽然你到现在还没放下他，但没关系，反正陪你走到最后的人是我。我来老地方等你哦。我公司临时有事儿，你先下车吧。可我们不是说好去？都跟你说了要工作，晚上不用等我。你在干嘛？我们真的能走到最后吗？我已经快坚持不下去了。当然了。你今天怎么不好看是吧？我这就去卸了。好看就是还差点东西，来把它涂上。这个是 MAC 的油雾淡唇釉997，这个杏仁奶咖色浓妆淡妆，更是轻松驾驭，而且它是慕斯质地，上唇轻盈不黏腻，对黄皮也特别友好。这个油雾淡口红925是摩洛哥红棕色，很显气质，柔雾质地不拔干，涂上瞬间变身氛围感美女。那你在我这做自己就好了，不需要小心翼翼的按照别人的喜好改变。骗子，你自己看。不对呀、啊，我们一分钟以后才会相遇。你好，请问几点了？记住，每个女孩都是独一无二的，更值得被爱。让我再陪你一段。陪你把沿路感想活出了答案，陪你把独自孤单变成了勇敢。